那我真的只是做了一场梦。自小青年，他把你从河里捞上来之后，你每次见到他都会哭。属下奉秦王殿下之命，送仙水即可。那本公主就命你时时贴身保护，不得烧离。贴身的菩萨，这个是我从寺里求来的平安符。做大事情要畏惧小节，千万不要被儿女情长蒙在手脚。那是因为你还没有遇见我。我不护送公主，难道你护送公主？我来护送又何妨？好，像刚刚那样笑起来多好看。郡主，郡主，小姐，终于醒了，好多。信任他们，我只信任你。我也想要。陛下听闻郡主胸怀大义，愿驾草原，命老奴送来赏赐，另有诏书一卷，请郡主听风。拜谢天安。他一直很在乎你的感受，你的想法，你写的让他难过。浩都绝非善人，以后离他远点，不要靠近。公主让我带人，我便带人。我不怕。把你风风光光的娶回家。可我埋头写稿。